整首充满活力、低音规律的节奏，就像火车行进般。看着窗外移动多变的景色，就像音乐中弦乐和管乐交互交叠着。这首乐曲鲜明的节奏和高低起伏的旋律变化，是一首非常容易带大家进入有想象画面的音乐哟。现在就让我们欢迎新修4的孩子们带来这首《奇妙的火车》，指导老师钟文丽钟老师，请掌声鼓励。